就位了啊！哎，为这个少年人听无讲哎，啊，高小大是啥物意思？高小大就是高刚甲高母两个伫啊合璧，咱台湾的这个台湾的土话叫做高小大哦，高小大哦，看咱听这门知影晓？哎呦，阿娘，哎呀，这高小大哟，阿、啊、叻就对啊，哟。